这天气出海，这也太遭罪了。别说话，小心让盟主听到。哎哎，那是不是有个人呢？是李佳怡。老大、啊。 终于来了，如你所愿。今日就是你和金渊盟的死期。我师兄上孤刀的尸体在哪里？想知道，赢了我再说。 最大的弱点，就是喜欢当英雄。一个剑客不该有弱点。 Really? <laughs> 我的尸体在哪儿？ 嗯。哎<唉>。<唉> 李相夷是中了金渊盟的圈套，被人下毒啊！不过，金渊盟没多久就被四顾门铲除了，但这个四顾门啊，随后也四分五裂，只留下一个江湖行堂百川院。李相夷不是天下第一吗？ 天下第一怎么会死？李姓怡肯定还活着，他的剑那么快，肯定能一剑杀死狄飞声。不对，肯定是大魔王用快刀把他杀死了。 恭喜你啊，有喜了！你神经病啊！我能怀上吗？我是来看我的腰，腰，腰！哎呀！虽然你伤的是腰，可人家街头王娘子伤的是心啊！哎，我来看腰，和王寡妇什么关系啊？别乱动啊！我也奇怪，王娘子她为何把你的腰打折？啊！你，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 你面上生疮，舌苔厚腻，必是激火攻心所致啊。但你店里生意兴隆，你老婆笑容满面，可见问题不是她。你说你的腰是从隔壁村拉猪回来扭伤的呀？但这上面分明有洗衣锤留下来的八角形淤痕。你一个卖猪肉的，从领子到鞋脚都干干净净，还透着皂角的清香。哼，这巧了。 街头王娘子啊，就是洗衣为生的。好了，王寡妇做生意，我照顾她生意不行吗？那当然可以了。从隔壁村拉个猪崽回来，不过十里地，这路程这么短，有必要？ 路上停下来洗个澡，还吃一顿吗？是这种八珍养胎饮吧？哼，桌子底下放着送子观音也不敢正大光明的去拜。你是想要孩子又不想去负责，难怪被别人一脚给你踹出来。好了，五两银子，每人敷一次。你抢劫啊？这几副膏药，五两银子。不想要、啊？行，不想要没关系，我找你老婆去要啊。 别别别别别！我要要要要，给你给你，给给，谢了啊！走了。这块肋排不错，肥瘦相间，晚上可以做个菜。呸！你这个痨病鬼，你半夜咳的，整条街都能听得见。你坑那些银子，你是该进棺材啊，你还是投胎呀、啊？ 哼 <laughs>，我可以给狐狸精养老啊，是不是啊，狐狸精？你就是神医李莲花？谁？神医李莲花？嗯，不是哟、啊，李神医，你回来了。 嗯，去年三月，是不是你在益州铁甲门将气绝的施家三公子施文爵救活了？哼，哎呦，哎，我这个人吧，就是记性不大好，这好像可能又不是我。我要你帮我治一个人，嗯，一个死。 大哥，街头左拐八里地有一家衣庄，价格公道，童叟无欺。我觉得你把这位仁兄给烧了吧，等他来世投胎再相逢比较快。哦，对了，不好意思啊，街头王铁匠还等着我去正骨呢，先走了啊。 你说你行医，去行卦问天，行卦就行卦，你却偏偏要那只狗来叼，日日叼来下下钱。你这是消遣大爷们玩呢？到底是狗行医还是你行医？哼，哎，你说的对，这畜生呢，有时候不仅会行医啊，还比人讲道理多了。今日你若再不出手救人，我就废掉你这没用的爪子。 看你还怎么跟我们耍花枪！哼。 逼我动手！小二，哎，客官，说说看，怎么回事？这几位爷停了一口棺材停在后面，抓了一位郎中回来，非逼着他把棺材里人救活。这位郎中也真是有趣，说他救人需要一个条件，得让他家狗叼出上上签才可。这人又不是神仙，怎么可能把死人救活呢？这位兄弟说的没错。 人若不讲道义，和畜生有什么区别呢？嗯，臭小子，你什么来路？竟敢管烽火堂的闲事？我是什么人？百川院。啊、误会误会，都是误会。<laughs> 原来是百川院的兄弟，在下不知，多有得罪。只是我们烽火堂也并不犯事。 不知百川院为何非要与烽火堂过不去啊？以多欺少，不公；以有武欺无不义。这不公不义之事，我们百川院的人自然是遇一件管一件啊。哼说的好，说的好，小兄弟，你是形探是吧？那你来的正好。 你来的正好，他们，他们杀了人，杀了人，嗯，杀了什么人？你快点把他们抓起来，快说，什么案子？我们杀的都是该杀之人，只是不该在此刻死，对吧？啊？你说几刻死就几刻死、啊，阎王殿是你家开的呀。你你干嘛？哎，你看，还瞪我呢。好了，别说了。 这人在哪呢？带我去看看。神通妙手空空，是他。灵儿，这口鼻冰冷。 气息全无，毫无脉搏，死的不能再死了。至于这死因嘛，大概就是你这流星锤了吧？少少侠，他偷了我们烽火堂的镇堂之宝，这贼人可是少林俗家弟子，练过金钟罩，不可能就这么死了。对啊，既是如此，那和这位大夫有什么关系呢？人是他杀的？ 不是，东西是他跟妙手空空一起偷的，也不是。那既是如此，为何要为难这位？李莲花，啊，李莲花大夫呢？说的好、啊，小兄弟。这难道我们的东西就这么白丢了？你不是刚杀了一个人吗？他拿你东西，你要了他一条命，这说起来还是他比较吃亏呢。你们原本有机会找回失物的，可惜，下次动手之前。 掂量掂量，谁的命都挺贵的，杀了总得付出代价吧。这具尸体我会留下来通知百川院，至于怎么处置，也交由我们百川院定夺。李大夫，哎，你可以走了。谢谢少侠。哎，他不能走，<这>兄弟，我们丢的可是镇堂之宝，这家伙是唯一能拿回来的希望。铁甲门师文爵，铁萧大侠。 都说这个叫李莲花的是能医死人肉白骨的神医，他们绝不会撒谎。哼，但是我只记得，我好像给他们开过一些什么风湿膏药吧。可我这个膏药，也不能让人起死回生啊！我哪有那么厉害？啊，能医死人肉白骨这种骗小孩的话本，你们也相信啊？就是嘛，这位兄弟若是能起死回生，我跟他信。嗯，怎么？ 不服是吧？十三年前，朝堂与四顾门有约，百姓之事归衙门管辖，江湖恩怨交由我们百川院定夺。你们几位是连百川院的裁决都不放在眼里了吗？好，今日之事，我们烽火堂绝不会就这么算了。走。走。 多谢少侠救命之恩啊！只不过少侠，现在他们应该……你放心，只要有我在，没人敢动你。今夜别跟我宿下吧，明日一早送你出城。这、这、这多不好意思啊！只不过我的这个盘缠，所有花销包在我身上。 正意气。少爷，点心粗鄙，我再去准备几份。嗯。实在是多谢方少侠。哎，以兄无需多礼。嗯。 你怎么知道我姓方啊,啊？敢将方尚书的独子招入麾下，佛比白石的胆子真是不小啊！你认识家父？哼，方少侠，你这根剑穗，如果我猜的没错的话，它应该是难得一见的美玉含生烟。去年呢，仅得一块。 在富玉楼标出了天价，被天机山庄拍得。方少侠的名头说出来，可比形态好使多了。没想到李兄虽然不会武功，这眼神倒是不差。哎 <laughs>，行走江湖，我本来不想太招摇的。方少侠，你应该是刚刚入的百川院吧？没错，从小便立誓，长大之后我一定要加入百川院。 重振四顾门，所以我也并不希望别人知道我是方向之子。我只希望别人记得我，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百川院形态。好志向，我就喜欢你这一腔热血的少年啊！看来我们俩真的非常的投缘。来，敬方少侠，敬百川院。来。